行政院长苏贞昌跟卫福部长陈时中在今天到立法院针对疫苗准备防疫作为报告备询。苏贞昌缓颊说，台湾确诊率低，疫苗接种速度虽然比较慢，不过有更多时间观察其他国家施打的状况。陈时中也透露，国产疫苗的进度，高端进度比联亚快一个月，渴望在七月开打。不过国民党立委费鸿泰很不满，质疑 AZ 疫苗保护力低，陈时中却不敢带头打，甚至遭到美丽岛电子报董事长吴子嘉爆料，也不敢提告，怒呛要陈时中下台。而陈时中则冷回说，没信心你可以告我，也没逼迫你打疫苗。你愿不愿意带头打？当然都愿意了。这种人当死不会，别人先死没有关系，我不能先死。AZ 疫苗即将抵台，但前线医护不敢打，指挥官陈时中要不要带头没给肯定答案，让费鸿泰很生气。指挥官要有绝对的权威，不好就不要进来，好吗？我们宁愿等。好，谢谢。但你可以等啊，没有强迫你打。更质疑美丽岛电子报董事长吴子嘉提报 BNT 采购内幕，陈时中为何不提告？对自己有信心，不用借由外力来做表态。你很丢人，可我就对你没有信心啊。那这样，那你可以去告我啊。我要你下台。很简单，你这种官不适合坐在这位置。费鸿泰炮火猛烈，陈时中也一一回击，两个人吵得不可开交。轮到自家民进党立委上台，才有机会好好说。就整个在分配的时候，我相信 COVAX 在一开始在开始运送，也遇到一些困难。联合国下面的一个国际儿童基金会来做相关疫苗的配送，那我们现在也在跟这个 UNICEF 在签 MOU。 AZ 疫苗抵台时间就等通知，而国产疫苗也传出捷报，在高端会稍微比联亚应该是要快一个月，顺利的话那可能就在七月就有可能来施打国产的疫苗。虽然接种的时程比较晚，但我们反而更有时间掌握国外疫苗施打的状况。苏奎也帮忙指挥中心说说话，疫苗不用急，但国人能否接受也把这一党立委都急坏了。记者林凯君台报道。